叫 lookup 函数啦，那它有个下拉清单，可以当你下拉选取的时候，可以找到哈，比如说按照编号去找到这个 lookup 这个工作表里面的，按照编号找到它相对位置的其他资料，可以把这个其他资料呢把它搬到这底下来。好，那当然你可以做一个下拉清单。那下拉清单我们主要是利用那个公式里面哈有一个定义一个名称，比如说编号，那利用这个编号呢再配合一个叫资料里面的什么呢？这个叫资料验证，好，资料验证。利用资料验证的方式的话呢，可以达到清单的效果。那比如说这边的话，我下拉清单，我找到002，它会自动帮我把002的其他资料给带过来。那这个观念其实跟资料库还蛮像的哈。不过呢，当然 lookup 哈这个可以做到之外哈，另外比较常用的函数像 value 函数，那一样的作用哈，比如说我今天点选。一样可以把资料带过来，那个 VLOOK 函数里面呢，那当然哈，这个会需要用到哈，给它相关的那个参数。那里面的话，当然包含就是你的编号，那它会利用这个编号啊，特别注意那个 VLOOK 函数的特性哈，它查询的话，一定是查你给它的那个对照表的第一个栏位，也就是说呢，我今天要查询的，你的编号一定要放在什么？一定要放在那个第一栏。好，如果说你今天呢，有同学会说，老师，那我今天呢，我要查的并不是编号，我要查姓名的话，那怎么办呢？你就变成说，如果将来你要查姓名的话，你就要一定要把姓名放在第一栏，它才可以找得到。好，这个当然是 VLOOK 函数的一个算是什么，它一个规则了啊。所以你这个地方的话呢，那查再来就是说呢，它第三个参数是你要给它什么呢？这个对照表里面的第几栏？那特别注意哦，他查的话一定是查第一栏，所以呢，将来你给他的这个参数里面哈，一定不可能是一啦，因为一的话就参照他自己，那不合理啊。查一定是查第一栏，那带资料的话呢，就是第二栏以后啦，所以这边至少你的这个对照表一定会有两个栏位啦。啊，如果你只有一个栏位，那不用查了，那查干嘛？所以至少会有两栏。那也就是说呢，那个数字呢，一定是从二开始。那至于二到多少，那你就是看你有几栏就可以查几栏。所以哦 ，VLOOK 函数当然可以做得很复杂，比如说一个很大的一个对照表里面的某一栏哦。不过呢，我也看过有同学也这样做了，几十栏里面要查哦。不过将来可能会有个问题说，这个数字到底是哪一栏哦？有的时候他给我的我光要这样数，其实还是蛮麻烦的。所以如果说你小范围资料还可以用这些函数，可是大范围的查询哦。有的时候你恐怕要思考一下用别的方法了。一般当然，如果你比较大的资料哦，通常还是会把资料呢放到资料库里面，对不对？放资料库里面，然后呢，利用那个 SQL 语法，这个 SQL 嘛，哈，就是用 SQL 里面有一个叫查询方面的那个指令啊 ，select 有没有查询的那些指令，利用 SQL 语法呢去查，查完之后呢再把资料倒回来，也有这种方式了，哈。那或者是说呢，哈。慢慢有一个趋势说，如果你今天呢，因为如果你把资料再放到资料库里面，然后呢再从资料库里面再抓回来，感觉好像兜一圈，那其实挺麻烦的，不过没办法，如果你资料太大的话，第一个是兼顾到资料量，如果量太大的话，恐怕还是放资料库会比较好。第二个的话，那个效率啦，存取的效率的时候，当然如果你用 Excel 来查询哦，效率当然是没有资料库来的好。那第三个就是说，如果你是多人存取的话，可能那个资料不是只有你一个人查，是大家一起查的话，那恐怕还放资料库会好一些啦。不过早期是这样做法，可是因为硬体设备的慢慢更好，比如说呢，早期Excel 最多一个工作表最多就是多少？列号最多是2003是多少？最下面列是多少？6536嘛，对不对哈？也就是说呢，它最多呢只能放6536，最多只有6万多列而已。那如果你放太大量的资料，很抱歉不能放，要不就切割嘛，切割成好几工作表。那不过呢在2003以后的版本它增加到多少呢？增加到100多万笔。就10485576了。如果你不知道这个数字的话，你可以在这边直接按下 Ctrl 向下， Ctrl 向下，好，那你会发现Ctrl 向下呢，这个数字是多少？6536。那你想说，
老师，那你不是说有100多万笔吗？怎么现在才6536呢？实际上各位可以看一下哈，上方会有个叫香楼模式，有没有？因为我们这个档案哦，是2003做的，所以如果另存新档的时候，你给他的是什么？给他的是用那个2003的版本的话，哎，就只能够6万多笔。但是如果说你今天哈、哦、要有100多万笔的话了，记得、哦、一定要使用Excel 活页簿。那也就是说呢，2007以后的版本它是相容的，副档名在2003叫做什么？副档名哈、哦，在2003什么 XLS 嘛，对哈、哦。然后呢，在2007以后的话，通通改名叫 XLS 什么多一个 X。所以它的副档名会多一个 X， 那这个时候呢，它的那个最多的列数啊，就可以达到1048576，就是100多万笔，那比较不会问题哦。所以如果将来你们要用 Excel 来当资料库的话，我看2003应该是不行了，因为6万多笔一下就满了哈、哦。那如果说呢，用成2007以后的版本，而且2007以后的版本目前也是相容的了哈、哦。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，如果你有聚集的，比如说你里面有写 VB 的话，记得要存这个。我想各位应该都有存过了啊、哦。它的副档名是点 SLS 什么加一个 M， 好、哦，特别注意它的副档名是 M 哦哈、哦。那另外图示的话会有个惊叹号，所以如果说今天哈、哦、你要变成100多万笔的话，你就把它另存新档，然后存这个好了，因为等一下我们会写 VBA 嘛，就记得把它存成启用聚集的活页簿。然后呢，直接把它储存，储存之后呢 ，OK 哈，那理论上它如果，不过可能要重新开，因为它现在还是旧的版本。如果你重新开启它的笔数呢，就会100104856哦。所以这部分的话，我想等一下你们可以看一下。那再来就是说，除了用那个 VLOOK 函数，那为什么特别讲 VLOOK？ 其实 VLOOK 函数用的太多了哈，因为一般我觉得工作上我看太多，不过大部分人就是。好像就只会用 VLOOK 函数，好像其他就不太会用。所以后来我们上个礼拜有讲过，如果你今天用 match， 假设一样的东西，要用 match 加 index 的话，你有没有办法做出来？啊，不过哦，你光看到 match 加 index， 你就有点头晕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外面一个 index， 里面一个 match。不过我讲过了啊，你可以，如果你对 match 加 index 不熟的话，你可以分两阶段来做。也就是说哈，你先做什么？先做 match。再做 index， 也就是说呢，这个 index 哈 match 先做出来。比如说我今天要查这个人的姓名啊，那这个人的姓名哈，他是根据什么？他是根据哈这个，就是他的编号对不对哈？然后呢，编号我们，这个有一个 lookup array 也是根据编号，所以这个 C2 指的是他的编号，下面这个 match 指的是这一整个编号，特别注意哦。千万不要搞错哦，因为这个搞错，可能将来哈、哦、你查就不好查了。也就是说呢，这个东西指的是这个，然后上面这个东西指的是你给他要查，比如说你今天给他一个002好了，那他回来哈、哦、就会，因为我们给他是004啊，所以004往下找，找到这个，那他就会从这个编号里面查出来是这个范围里面的第几个，所以回来的值的话有没有？他会告诉你是4，那可是4不对啊！我今天如果说我今天按了确定之后，那这个时候哈、哦，它是一个4，可是不是姓名啊，所以它是4，那我就知道说它是在编号的第四个位置，所以哈、哦，我要把那个最后的结果查出来的话，还必须再套用一个叫 index， 那这个 index 特别注意哦，你就把刚刚的这一个 match 哈、哦，把它剪下来之后。放在哪里呢？放在这个中间，叫 row number， 因为 match 回来是第几列的意思，它的列号、哦、就是这个范围里面的第四列。好，那我就告诉他说在第四列，然后呢，上面这边有个 array 指的是什么呢？指的就是、哦、你要查的那个对照表。这个 array 有点像 lookup 里面的那个对照啊，对照表我们是刚好这个这一整个啦，就其实就是一个总表就对了、哦，那也就是说呢，我把这个总表告诉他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告诉他 match 的位置是在第四个。那这个时候的话呢，我是不是就找到第四个这一列了？那我再来就是说哈，我告诉他说，这个第二个讯息是列号，然后呢，第三个讯息是栏号。
那我要告诉他说，哎，这个范围里面呢，我要把所比对到的第二栏帮我抓回来，所以第二栏的话是 B 啊，所以抓回来的话就是张宏才。那如果你把这个数字改成3，那就是总销量，哦，以此类推。所以 index 有点像是一个总表，哦，所以它的参数一个是总表，第二个是列，第三个是栏，哦，所以这里就 index， 所以你就利用这样的方式，哦，诶，可以把你要的东西抓回来，哦，OK， 这个当然 index 加 match 有个好处啦，它比较不局限于在第一栏，哦，比较有弹性，可是看起来好像也不是挺厉害的啦，但是至少可以抓到，反正至少你知道有这种查询方法，哦，OK， 好，那另外的话呢，哦，这个是一个查询方法，啊，可是另外我们可能还需要有第三种方法，第四种方法，所以第四种方法请你再把它复制一个查询界面，哦，再拖拉按 Ctrl 键，那这个好像上礼拜最后是讲到这里，查询界面2，哦，你拖拉过来把它改成 VBA 好了，也就是我今天，哦，要用 VBA 的方式来查。那 VBA 要怎么去查？其实 VBA 就比对啦，逐个逐个比对，哦，或者是说你可以，哦，关键字里面，你当然你可以用 VBA 里面 有一个函数是专门比字串的，叫 INST 啊 ，INST 啊，里面可以做那个字串的比对。也就如果你要做那个关键字查询的话，哦，有点类似像这样子。那这个部分我们等一下再来看。好，所以请各位把上个礼拜部分的三种稍微再一个重点复习一下。那等一下呢，假设我今天呢我要查的话，不是用刚刚两种，而是用那个第四种方法 VBA。啊，最后的话好像就是不用按按钮，也可以按，这个好像有讲过吧，是不是？哦 ，OK， 那个部分的话我想复习一下，啊，待会就继续往下走。那除了用查询之外，其实最后还可以用那个。如果你不用资料库，你也不用刚刚的东西的话，在那个 Excel 里面，哦，我建议各位，哦，可以善用一个功能，就是叫做筛选。资料里面，哦，这个筛选，哦，其实这个筛选呢，它其实可以做到，哦，非常细的筛选，非常细的查询。也就是说，哦，在那个资料库里面可以做的，哦，其实这个筛选基本上都办得到。哦，也就是说比如说你要查什么关键字的啊，那栏关于那个资料里面的栏里面的资料，大部分大家可以分成主要三种嘛，一种是查文字，它也可以办得到，查数字，比如说哪个范围到哪个范围，查日期它都办得到，而且很快，哦，可以做出一个简单的查询系统，比如说你 有一些大量资料，你要马上看到查询的结果的话，其实这个筛选还蛮好用的啊，不因为这个地方我们资料量太少了，要来做筛选，其实比较没有办法反应啊。不过我建议各位，如果你对于这个功能不熟悉的话，有空的话可以玩玩看，可以查一些东西。OK， 好，那 VBA 部分的话呢，我们在云端上有放了，所以如果上礼拜你对于这一段程式比较不熟的同学，导师可以再把它复习一下。那主要就是说我今天我要做查询的话，那我希望能够当我下拉一个清单的时候，可以查出我要查的东西。那查的方法的话，特别注意就是说，我把什么，把这个，假设我今天下拉一个清单 ，004， 但是这个时候呢，它没有帮我跟动里面的东西嘛。假设里面还没出来，那我要怎么样把004的东西抓出来呢？当然，基本的流程是这样的，一般我讲过了，我的 VBA 写法是直觉的，有点像你把你想的、你做过的动作呢，再用 VBA 写过一遍，所以第一个我希望什么？游标切到 lookup， 然后呢 ，for i 等于第二到第九，对不对 ？for i 等于二到九，对哈。然后做什么事呢？把它的 A 栏里面的资料先抓出来，跟我刚刚的这一个比对一下。如果比到一样的话，那就把 B 栏、C 栏、D 栏、E 栏，通通都丢回来哪里呢？丢回来 range 的。C3 C4 C5 C6， 不过这里的话特别注意，因为有跨了工作表，所以特别注意，我们动作应该是这样，一先切到 lookup， 等到找到之后呢，我不切回来，可是我不切回来，我怎么把资料丢过来，特别注意，可以在这个 range 前面加上哪个 sheet 的名称，用 sheet 的名称，
他就知道说你要丢到另外一个工作表的什么位置，啊，用这种方法。那找到之后，特别是就程式回圈不要再继续往下的话，有一个关键的语法叫 exists， 啊，就是离开什么，因为你已经找到了，所以不需要再往下找。exists 什么回圈就 for， 所以，啊，有一个 exists for 的语法，这个很重要。当你不写这一行，啊，它还是会 work 啦，可是会浪费时间。尤其是你笔数多的话，你找到你不用再往下找，因为我只要找一个而已嘛，哦，所以这边的话呢，写出来，哦，我想东西在云端上，哦，这个应该有印象嘛，哦，不过最好啦，哦，你不因为我这样你们习惯就复制贴上，啊，就屌事了吗？好像还不是啊，特别重要，你就回家之后，哦，恐怕还要怎样贴上之后会 work，哦，请你把它 delete 掉，重来一遍，哦，比如说你这边复制了嘛，哦，不过这边好像不支援右键复制 ，Ctrl C 一下。那程式如果没写完，其实很简单的，我这边给各位就按右键插入一个程模组，对，然后再把它贴上就可以 work。那比如说我刚刚的动作，就直接执行就会可以过了，哦，那比如说查004，对不对？然后按一下什么？按一下执行，它会自动把004的东西抓过来了，但是画面会闪一下，哦，啊，你当然你可以把那个闪动关闭。那最后好像有讲到，就是说，有同学说，老师，那是不是每一次再选一下，然后旁边按一个按钮，或者是再执行一下 VBA 很不方便？比如说你换003再执行一下，那你也可以怎么样？你判断说，如果这个 C2 的储存格变动的话，就执行什么查询？这个我而且我上礼拜好像特别强调说，这个非常好用，因为呢，我如何判断某一个储存格它变动了，它变动的时候呢，我就去呼叫这个程序，所以这个是一个事件，当这个事件发生的时候去执行某个程序。所以在 VBA 里面，哦，另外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叫事件驱动，其实不只是 VBA 啦，哦，任何现在重要的程式开发都是这种观念，叫事件驱动。事件就是一个 event， 就是什么事情，比如说当这个储存格它里面的资料有变动的话，那我就去执行某个程序。好 ，OK， 就像说你手机也一样嘛，上面不是有个按钮，按下去就是这个叫你手去 click 它了，那它去执行什么动作，一样的动作哈，哦。那这里的话哈，哦，我上礼拜有特别有讲到，就是说，那你就必须一这个事件要写在哪里，好，哦，特别注意就是，你必须要找到你的工作表的位置，啊，工作表的物件，然后再去捕捉它的那个动作，哦，这个我想如果，不是很记得的同学，哦，不妨可以再复习一下，哦，那我先把画面先，哦，好像没切了，哦，就先你们先试试看。那等一下的话呢，我们再把那个这个部分再稍微讲一下。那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往后，哦，后面还有几个啦，像除了 VLOOK 函数之外，其实还有 HLOOKUP， 然后另外还有像一些综合练习题，像这几个啦。OK， 好，你们先试一下。